No more pertussis, whooping cough。了解更多百日咳。百日咳 pertussis 是一種高度傳染性的細菌性傳染病。一開始的病徵通常類似於普通感冒，會有流鼻水、發燒和輕微咳嗽等症狀。之後幾週會伴隨着劇烈咳嗽，就連呼吸時也會發出高音調的呼哮聲呼。這種現象可能持續超過100天或是10週。被感染者有可能因為咳得太嚴重而有想吐、感到疲倦的情況，甚至咳到肋骨斷裂。未滿足歲的幼兒咳嗽的情況可能並不明顯，但卻會出現好幾次呼吸暫時停止的情形。一般而言，從感染百日咳到病發的潛伏期為7到10天，而百日咳也會在那些已經打過疫苗的人身上出現較輕微的症狀。人為百日咳桿菌的唯一宿主，其主要侵犯的對象是孩童，有一半的個案是1歲以下的嬰兒，且此病較常發生在女孩身上。傳染途徑主要是由空氣傳染、間接或飛沫傳染。直接，病菌經由患者呼吸道之飛沫散播後，進入易感宿主之呼吸道而傳染，並不需要經由媒介物傳染。感染性病菌經常是經由兄弟姊妹或父母帶回家散播。早期陣發性咳嗽未出現之前，疾病具有高度傳染性，之後傳染力逐漸降低。約3週之後，縱使病人仍有持續痙攣性咳嗽或哮喘，亦不具傳染性。百日咳的典型症狀是發作性、陣發性咳嗽、吸氣哮鳴音、面色蒼白，可能在劇烈咳嗽後伴有嘔吐。百日咳的咳嗽已經發現可以導致結膜下出血、肋骨斷裂、尿珠流散、咳嗽後暈厥，以及椎動脈夾層。劇烈的咳嗽可以導致胸膜破裂，導致氣胸。如果在咳嗽後或者咳嗽時發生高調哮聲後發生嘔吐，診斷百日咳的可能性加倍。另一方面，不存在發作性、陣發性咳嗽或咳嗽後嘔吐的患者不太可能是百日咳。百日咳是由百日咳桿菌引起的疾病，可藉由已感染者的咳嗽或噴嚏而傳播給他人，是空氣傳播疾病的一種。病患對他人的傳染性是從疾病開始一直延續到約3週後開始產生劇烈咳嗽後，但若以抗生素治療5天後將不再具備傳染性。針對此疾病的檢驗主要是使用鼻咽腔捲棉拭子來進行，檢體可再經由細菌培養或是聚合酶連鎖反應來檢驗並確認。百日咳的預防主要藉由施打疫苗來執行。建議在6到8週的年齡初次接種，並在2歲前接種4劑。疫苗的功效會隨時間變差，因此建議年齡較大的兒童及成人追加施打。對於已暴露在及有罹患嚴重疾病風險的人來說，抗生素可用來預防此疾病。對於罹患此疾病的人來說，在初期症狀的3週內服用抗生素是有效的，但若超過這個時間，對大多數人幾乎沒有效果。建議未滿1歲兒童及孕婦在症狀出現6週內服用。用來治療的抗生素包括紅霉素、阿奇霉素及複方辛諾明。目前對於這些藥物治療咳嗽的功效仍沒有足夠證據。許多未滿1歲的兒童需要住院。據估計，百日咳每年在全世界感染約1600萬人。大部分的病例都發生在開發中國家，且各個年齡層的人們都有遭受感染的可能。在2013年，百日咳而死亡的病患由1990年的138000人降至61000人。感染百日咳的兒童有近2%不滿足歲即死亡。第一次關於百日咳大規模爆發的記載是在16世紀。1906年，人們終於發現造成百日咳的病原體，直到1940年代，百日咳疫苗才問世。